国内疫情有升温的趋势，再加上花莲有确诊的案例，清明节连续四天的假期人潮流动，花莲警方是如临大敌。玉里警分局主管外事业务的第三组组长林国民特别会同相关的承办人前往了辖区内聘雇移工的企业厂商，来加强宣导，呼吁移工朋友们连假期间要减少跨县市的移动。国内疫情升温，又碰上清明连假，大批跨县市乡镇的人潮流动。玉里警分局除了是在交通准备之外，对于防疫更是不敢掉以轻心。主管外事业务的三组人员全体总动员，分别前往辖区内聘雇移工的企业厂商，加强防疫宣导。看见警方以劳动部劳力发展署设置的 AdLine 以点通服务的便利性，用义工最熟悉的语言宣导最新的防疫资讯以及措施，不仅企业厂商肯定，义工朋友们也深感窝心。LINE 那有那边有，有没有那盖跟他们在，请他们扫一下，扫一下然后加入，这样他们就都可以知道说就是每天确诊的，还有一些最新的资讯。玉里警分局主管外事业务的三组组长林国民亲自带领承办人陈义涵逐一向移工朋友们宣导说明，希望他们尽量减少跨县市的拜访或出游活动，更要求确实做好自身的防疫工作，才能够保护自己也保护他人的健康安全。在此特别呼吁我们的外籍工朋友们在辖区内工作，除了做好自身的防疫规定以外，也希望各位来配合我们中央的防疫规定，勤洗手、戴口罩，不群聚。也希望我们的移工朋友们，如果有什么疑点，可以到劳动部官网移点通点选，里面有多国的语言的防疫规定，可以给我们外籍移工朋友们很多的尝试。而玉里分局分局长温基兴也再一次呼吁民众防疫视同作战，千万不可松懈，也期盼全民携手渡过难关，早日回归正常生活。记者石玉兰，玉里镇采访报道。